Hello，早上好。我今天是不是就不肿了？就是没昨天和前天那么肿。就我跟你说，就是体虚的人，像我这种气血比较虚的人啊，如果你大吃了一顿以后，你起码要3天才能恢复这个肿的问题。你看今天是第3天，就明显好很多。你看我昨天早上起来的那个脸，整个都是肿的，今天就好很多了。然后我来说一下今天的早餐，还有啊，今天6点醒的，比昨天前天都早了2个小时。正开心嘞，这一下子又不稳定了这个睡眠。然后今天的早餐，这个是芥末黄瓜，就经常去夜店的蹦迪的，你就应该知道这个就是常驻嘉宾。我也突然想吃了，酱油、芥末，然后黄瓜切条就行了。今天的早餐的蔬菜，然后2个水煮蛋，卡着时间还是做成实心的了，没招了。这个是黑芝麻花生杏仁豆浆，底下放了甜菜根，还放了那个什么酒酿啊，1勺酒酿。这个好烫，就还是我们那个破壁机啊，破壁机橱窗里同款那个破壁机，就是买破壁机送那个养生壶，这2个都是我每天都一定会用得到的，千万不要担心说养生壶使用频率低。我跟你讲啊，你像我们像煮一些养生茶，就比如说什么红豆薏米啊、银耳羹啊，包括你要是什么煮个热个奶啊什么的，各种都得用养生壶，而且它可以离人的，就是人家好了以后，它就一直在保温，就不会像你在用火啊，一直盯着它、记着它、挂着它，喝的时候还得再加热一下，完全不需要。然后开吃吧，先吃什么？先吃鸡蛋。有姐妹担心这样吃会饿，我跟你讲一下，完全不会，完全不会。你要知道，你看我这2天没有吃主食，但是我的蛋白质给的很够啊。主食和蛋白质它有一个共性，就是它能增强饱腹感。然后主食的饱腹时间要比蛋白质相对来说长一点，所以我们今天在不吃主食的情况下，蛋白质就要多给一点。但是你要吃这种干净的优质蛋白，所以是不会让你饿的，放心啊。但你说你这今天一天光吃蔬菜，顿顿把自己吃饱，会不会饿？会。就是你按时吃，每一顿把自己都吃饱，你都会饿的。尝一下我们这个芥末黄瓜，不错。你看家里想要露一手的，你就做这个，是不是有点糊弄人了？但我跟你讲，你把这个做出来，没准是家里桌上最受欢迎的菜。你无论是喝酒打牌还是追剧聊天，我觉得这菜都很可食用了。这个有点烫，好多了。哎呀，好香！这个黑芝麻就是很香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在不吃主食的情况下，油脂和蛋白质你要同时给够。油脂的话，你如果是小基数的啊，你不用去找那种动物油脂，找植物油脂，比如说亚麻籽油、椰子油，然后黑芝麻油、花生油。花生油就排到最后了，就是前面这几种油是最好的。那如果是大基数的人，那你就把油脂控制一下就行了，也没有必要说先上来就那么严谨。我昨天的那个豆浆里面不是就放了2勺那个椰子油吗？今天这个里面没有放椰子油，但是我是以黑芝麻为主，然后去打的豆浆，好好吃，这就能看见了吧？我昨天8点多的时候还吃了1根黄瓜，就也不饿，但就是想吃东西了。所以你在认真减脂期啊，家里面不要放那些容易让你长肉或者有热量的东西，把这些东西全部都处理干净，你再减肥。然后冰箱里面主要就放西红柿、黄瓜就行了，就这2种就够了。然后在放食当天啊，吃多少买多少，就是你当天买的当天就吃完，不要剩，因为你放食过后你又要进入一个减脂期嘛，所以你不要剩到那以后你就容易吃
你一会儿一口，一会儿一口，你看这热量20大卡、20大卡、20大卡，这上来就小100大卡了。热量就是这么一点点，偷偷的进来的。好，早餐就这样了，那我们午餐见吧。大家中午好呀！先来说一下今天吃的什么。这是一杯那个代餐啊，一杯代餐，我里面放一点抹茶，它本来是原味的，就是原味燕麦味儿，然后放了点抹茶粉。我算了一下，这个一杯是89大卡。然后咱们今天是中午餐2个水煮蛋。我刚才播的时候，我感觉到这个应该是流行的了。我应该是梦想成真了。然后这是3块钱的油麦菜，我把它煮了一下，然后油醋汁，还有那个甜辣酱，就是湿拉茶的那个辣酱，放了一点，可以开吃了。先吃这个，你看这个短短的，应该就是了。我太激动了。太好了。我已经知道该怎么做它了。油醋汁配上那个湿拉茶的酱啊，真的好搭。辣酱，它那个湿拉茶辣酱橱窗里也挂了啊，就吃了很多年的，这个老朋友都知道的。就是我们每一餐给自己准备的喝的啊，你不必要说是饭吃完就一定要把它喝完，不必要，先紧着饭吃，然后这个喝的呢，你就慢慢一小口一小口的喝，就是你饭吃完了，你饱了，这个没喝完没关系啊，你就会就一直把它当水呗，当能量补给呗。这样的话，其实你中途就不会加餐，因为我们每一餐跟着喝的它都是有能量的，对吧？它都有饱腹感，比如说豆浆啊，这代餐呀，它都能增强饱腹感呀。你把饭吃饱了以后，这个喝不完了，你就把它当做一下午、一上午或者说一天的奶茶呗。每次喝的时候小口小口喝，这样的话你就不会有加餐的情况了。因为这个的话，你喝完你不会饿的，而且一点一点喝也不至于说是肠胃负担过重啊，或者说热量一下子给多了，或者说吃完饭再喝它撑了，就没有这种问题了。而且人家消化的专家，人家也说吃饭啊，吃就是吃，喝就是喝，分开，你不要吃一口喝一口，那样对不好，对胃不好。明天就要开始一点点加一点主食进去了。吃不吃主食啊？它是要有一个计划的。人不是说每天都一定要吃主食，不吃不行，没有这一说法的。你要看你前一天吃了什么，然后再来安排今天吃什么。你像我的话，元宵节那天我吃了1天的主食啊，而且糖油混合，就这些东西都很难消化的。我是需要3天干净饮食，清淡一些，断离那些东西，让它去消化一下。就到今天为止，我这个肠胃都那个就是饥饿感都不明显，所以我这3天才没有吃主食。所以不吃主食，我这是有原因的啊。还有就是关于这个暴饮暴食的问题啊，不是说你不吃主食就一定会暴饮暴食，不吃主食的前提看你还吃了什么，你蛋白质给够也是不会暴饮暴食的。还有一个造成暴饮暴食的关键的问题就是你长时间的不吃一种东西，你就会暴饮暴食。你长期不吃蔬菜也会暴饮暴食，或者说长期不吃蛋白质也会暴饮暴食。那长期不吃主食更会暴饮暴食。它不是说你一天不吃你就会暴饮暴食，哪有那么灵的嘞？你看有的人减肥一天只吃1顿，为什么？因为他那1顿就把全天的量都给够了。你就像我这3天不吃主食，我元宵节那天吃的，我告诉你够3、4天消化。所以我昨天为啥说让大家把减肥计划制定出来，手写一遍，拿大纸写上，挂在你经常能看得到的地方。你这样的话，你就有足够的理由说服自己，今天必须跟着计划走。你如果放到心里不行，放到手机里更不行，一定要写上，知道吧？写出来，让你肉眼能看得见。几天
每天怎么吃，因为你在做计划的时候，第一天做好以后，你第二天你就会参照第一天该怎么吃，对不对？那你第三天就会参照头2天应该怎么吃，你这样营养不就均衡了吗？去网上买那种就是冰箱贴，你应该怎么搜啊？就搜那种冰箱写字板，它就有那种贴的，有那种带磁吸的，你们就买那种带磁吸的，然后它自己带笔，哎，你这样冰箱里有点什么啊，或者说你这2天这1周要有什么计划啊，还有一些代办事宜啊，包括你减肥啊、食谱啊什么的，你都能看得见。就这一招特别治那种拖延症的人，就是我，拖延症超级严重。计划食谱不需要太刻薄，但是你起码也得踩在人家的基础线上嘛，是不是？好开心啊！你看，我终于如愿以偿了。每天一件这样的成功的小事啊，人心情都会好一天。就女生的快乐成本其实很低。你看，我吃完这些以后啊，这会儿应该已经有个6分饱、7分饱，反正没有到8分。然后这个时候你这个啊，你不要说是一大口全喝完，就是一点一点喝，尽量给它喝上喝到，这是午饭嘛，尽量喝到3、4点。你这样你根本就不可能加餐，知道吧？好吧，中午饭就到这里了，那我们晚上见，拜拜。Hello， 晚上好，今天晚餐2根黄瓜。没有鸡蛋了，就剩1个了。其实就剩1个了，我要留着明天早上吃呢，因为我今天就不打算出门了。明天的话出去补鸡蛋。晚上1根不够。晚餐的话，现在是5点。我一般如果吃晚饭，我一定是5点吃，除非放纵餐。那我今天的3餐。就是控制在8个小时之内的。其实我这3天都是8小时之内，等于说也是16+8了。那今天视频到这里了，减肥的宝贝进来可以点一下我们的关注，我们明天见吧，拜拜。